你好，12点36分，我们环球邮报的读者们，539的会员们，大家早安啊！那么快到了中午了，应该叫午安啊！台北美食社长午餐，社长现在正在的协天宫关圣帝君庙的对面这家川菜馆呢，叫了10个水饺，叫他加了1份榨菜肉丝来吃。榨菜肉丝是干的，是这个水饺啊。社长那边吃了1份这个10个水饺。那么现在看看下午不要出门了啊，天气也不稳定啊，吃完了回家睡觉算了啊，屁股路酸痛啊。这是台北美食社长午餐的报道。